观众朋友们、同学们，大家好！今天第29讲主要讲这个工笔画发展到后来就形成的一个画法，是墨骨的画法。然后来说，把古人的墨骨画法的作品跟大家品读一下，然后也把我的墨骨画法的画创作的过程跟大家说说，然后教大家怎么画这个墨骨画法。这个中国工笔画一直从古代发展到了这个明清，就出现了这种墨骨的画法。这个墨骨的画法并不是不要用笔，而是那个用笔来说是直接画到上面来说，把对象的物体形一笔笔的画上去，然后把颜色的也一块画上去。这种画法到了当代也是常用的一个技法。这个画法也是一种中国工笔画演变过来，它介乎于工跟写之间的一种画法。这种画法它有它的特点在里面，它实际上来说，它要求画家的技巧能力，对对象的这种物体的感悟、造型能力、表达能力要求更高，并不是有些人以为的可以慢慢去描、慢慢去磨、慢慢去弄就可以的。从传统的这个宋元的这种勾线染的画法，到明清以后的一种墨骨的画法，这也是这个工笔画往前演变的一个过程。到了当代，这个墨骨的画法，传统的勾线染的画法，还有后来的到了清居廉居巢出现的撞水撞粉的画法，这些画法到了当代都有运用。所以作为学生，这些技巧技法而这些画法都是要学习的。这个现代艺术来说，它追求一种不可重复性，这是现代艺术里面的其中一个要素。而这个撞水撞粉这个画法跟墨骨这个画法刚好吻合这个要求来说，它里面的方方面面出现的因素都随着画家的那种用笔、用色、随机应变的处理而出现画面的不可重复性。这个来说也是非常吻合当代这种审美的要求了。所以实际来说对画家的要求更高，方方面面的要求更高。当然这个画法的出现也是根据当时的社会的这种需求有关。这种墨骨的画法它基本上要求是一遍过，所以来说它这个画法相对宋元的那种工笔的画法是来得要快一点。但是来说它这个快并不是说不需要这个用笔，这个笔墨的要求也是非常高的。好，我下面这个品读一下这个清居廉的作品，大家看看这张居廉的紫薇跟这个蝉这张画的画法。它这张画来说，基本上这些紫薇花的画法都是一笔一笔的画上去，画上去以后它里面有几个色彩在里面交融在一块，然后出现这个效果。这个枝干的画法也是一遍过就把它画完，画完以后在上面有些地方加了点墨，加了点水，这个加的过程都是趁它还没完全干的时候加上去的。而这个石头呢来说呢，它又用了这个勾跟
这个墨骨的画法的结合里面画。这种画法来说，在居廉居桥的作品里面是非常多的，这也是他开创了这个后来岭南画派的一个先驱。它里面它这个构图还是传统的构图，就是说这个还是之字形的构图，也是 S 型的构图为主，尤其是这些花跟这个干都可以看得出来，还有这个石头，还构图来说还是比较传统的，我们经常看到的构图，而在里面处理表现的技法已经变了，这个变的就是这种墨骨的画法。它在墨骨的画法基础上又往前发展了一点，就是在里面运用了撞水撞粉的技法。它是一笔笔画上去，画上去以后，趁它没干的时候，有些地方加点水，有些地方加点白粉，有些地方加点其他的颜色，让它里面的色彩整个丰富起来。这里面需要来说，画家把握这个画面的整体效果，特别的要求比较高。他这个里面画了2个这个蝉在里面，这2个蝉来说，他用了一个黑的，一个墨绿颜色的，也是目的为了跟这些花的一种色彩上的一种呼应，也起到一个点景的作用。所以来说，它这个精彩的地方，它放到这个位置上，然后来说，它表现这些花，你细细去看，它里面还是那个用笔的力度非常的到位的。好，下面讲讲我的那个创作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看看我的这张作品《雨季》，这张画是2003年创作的。这张画收集的素材的时候是很早的时候收集的，这也是在农村里面体验的生活里面的一种体验。这里面大家可以看到，它里面有这个渔网，有这个小炉池，还有这个植物，这个江边的这个植物，它的色彩非常的好看。在这张画里面，这个植物的画法，我也是运用了这个墨骨的画法，就是说每一块这些叶子都是一笔画上去的，但里面也运用了一点这个撞颜色跟撞这个白粉的技法上去。在画的过程中，这个里面的处理是非常讲究里面这些色彩的这种协调，因为它撞水撞粉的特点，它可以色彩很斑斓很丰富，但是丰富里面要求统一，这就是画家要求它色彩上去把握这里面的度，把握里面的这种冷暖的处理。然后呢说，在这张画里面，它体现的是这种雨季，就是雨下完了，天气开始好的时候，这里面的水鸟，它们很悠闲，很舒服。整张画给人感觉的是一种空气很清新的一种感觉，因为刚下完雨，是吧？这个里面这几个小鸟起的作用，也是让这个植物显得它更加的这种清新，让它更里面有一种像雨水洗过以后那种清新的感觉。这里面追求的那种境界，也是当时刚到中央美院讲学要调过来的时候那种心态，就是感觉很多东西都是很新鲜的。这种新鲜的感觉在这张画里面也是体现出来，就是追求一种很清新的一种很淡雅的一种画风，就是
把以前那种很浓烈的那种画风，在这张画里面开始有一个转变。在这张画里面，这个土地的画法也是用了这种墨骨跟这个撞水撞粉的画法来画。它这里面它出现里面就是它还带有水汽，就水蒸气，就说雨下完那种水汽还在这个干裂的土地上，感觉有点湿润的感觉。这种感觉作为绘画来说，尤其中国画是如果宋元的那种技法是很难表达出来的，只有这种技法去表现，它才刚好恰到好处，表现出这种气息，表现出那种雨水洗礼过那种很湿润的，还有水汽在蒸发的那种感觉。这个渔网的作用在构图里面，大家可以看到，它起到一种连接的作用，也起到一个画面往外冲的感觉，就让人家感觉这个天空很大，就是说可以随你去自由发挥，也是感觉来到这个首都，感觉来到北京这个大城市里面，很多方方面面都可以施展你的才华。这里的舞台很大，当时的感受感觉在这个画面里面也表现了出来。好，下面我就画这个墨骨的画法，画给大家看看。就说这里面用了这个朱标、朱砂，这个黄，这里面的这几种颜色在里面协调。这个是一支笔，这个里面呢，主要是用的是白颜色为主。这个笔可以用一点黄，一丁点绿。它这个画法就是用几个颜色在上面，让它慢慢的融合、协调，形成特别有它的特有的一种意味在里面。面的生长的结构，里面生长结构以后，还要考虑它这个生长结构用什么的笔法，能够恰当的把它表达出来。这要求画家对这个对象进行这个观察、写生，然后来说概括去表现处理。
要把握它的色彩里面的微妙变化。画这个画法到了当代，应该说比古人我们更有优势，因为我们在对色彩方面的研究，现在整个来说还是比较开发的比较好的。所以来说，它里面这个运用这个技法，它很大一部分是那个色彩的里面的关系的处理，就还要特别强调的，就反复强调的一点，就里面的那种用笔。如果没有了这种里面内在的这种用笔，它里面的那个力度就出不来，花的最精神的地方也出不来。注意里面的这种深浅的微妙的变化的处理。
画完了，要等它干了以后，在里面它有些花瓣里面的那个纹路可以勾。一般表现来说，花要鲜艳点，叶子来说它要暗一点。今天这个墨骨的画法，画了一个花头跟那个叶子，画给大家看了。今天的课讲了这个墨骨画法，这个从这个清的居年的作品说起，然后说到我创作的作品，都运用了这个撞水撞粉的这种技巧来表现。观众朋友们，我们下节课再见。